这儿就是大名鼎鼎的电磁阀，这个几百，这个几千。要是大哥们，你们咋选嘞？冲完水后坐上来咋还这么热嘞？哇，36.8度，怪不得车主大哥说热得像狗一样。来的时候啊，整个后背都是湿的。哎，压力没变啊，这个压缩机上面的白色螺母在转，可能是电磁阀卡住了。拿表测一下它的供电线有没有电到。有电到，确实是电磁阀的问题。这又是奔驰通病，低压管都血肿，顺带一块给它换了。